回到 Scratch 首页之后呢，我们第一件事情，我们是可以来开一个新的 project。开一个新的 project 呢，请各位在最上面这一个所谓的 navigation bar， 这边找一个 create 一个新的 project。那有一些同学可能是中文的创造，大家点一下。接下来我们就会进入到这一个编辑的画面。因为我刚刚按了几下放大，所以我现在先把它缩小回来好了。我们现在看起来这个使用文字可能是中文的，好，有没有同学进来之后是英文的？如果大家觉得中文看起来很痛苦，或是看英文觉得很痛苦，左上角这边有一个地球的图案，请大家点下去之后选一个自己喜欢的语言。没想到有2种日文好，中文也有2种。那选了一个自己想要的语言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开始准备工作了。请各位同学先往左下角看，左下角有2种东西，一个叫做角色，一个叫做舞台。这2种东西就是 Scratch 里面最主要的2种实体了。基本上只有2类型的东西，一个叫做舞台，一个叫做角色。舞台只有1个，但角色可以有很多个。好，这个东西我们可以从前面 CoinMan 这一个程式的例子看出来，所以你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很多角色，但只有1个舞台。那程式码呢是写给每一个角色跟舞台的，这是程式码的部分。左下角这一块上面有舞台跟角色，你选择舞台的时候呢，你就在编写舞台的程式。选择角色的时候呢，就在编写这只角色的程式。那我们接下来要介绍的是构成程式的基本单位。在 Scratch 里面呢，基本上呢，构成程式的最基本单位就是所谓的 block 积木。这个 block 在很多程式语言这个字眼其实都是有被用到的。当然可能在对应的意义上会有些微的落差，但是呢，你们可以把它想成block 在 Scratch 里面，它就是一个指令或者是一些结构的基本单位。它可能会是构成一个动作的指令，它可能会是对应到某一件事情的程式进入点，可能会是一个值，可能会是一个判断一个事情成立或是不成立，那可能会是一些所谓流程控制，所以它会有一些基础的形状。凡是像是动作的，你要让这个角色去做一些事情，你要让舞台去做一些事情，它的形状呢就会长成像是这个样子。上面呢有一个凹槽，下面有一个凸起，这个叫做动作类的积木。第二个呢，大家可以看到下面有一个凸起，上面这个头是圆圆的。在这个 Scratch 里面呢，它代表的是我如果发生了这一件事情比如说这个形状是说，绿旗被点击的时候，click 是指滑鼠拿起来点一下，这个叫做 click。当绿旗被点击的时候呢，它就要开始执行下面的程式所以它下面有一个凸起。好，这是事件。好，那接下来呢，有一些积木代表的是所谓的数值，比如说我一个角色在画面上在 Scratch 的程式的画面上，它有一个位置，有一个坐标，它的 x 坐标是什么这个值是多少，可以透过两边是圆圆的这一种 block 去取得。那接下来呢，你们会看到一种是2头尖尖的积木。这种积木呢，基本上它是在问一个问题，比如说像这边 touching color 问号，是在问说我这个角色，我这个 sprite， 它是碰到了某一个特定的颜色是或是不是这是一个是非题。是的时候我们就说它是，不是的时候我们就说它不是。那这个会用在我们后面流程控制的时候流程控制的积木呢，它的形状大体上都奇形怪状比如说我们这边看到一个 if 这里有一个洞，它可能是要拿来放这种判断的，如果碰到了绿色，那我才做某一些事情那这边就会有一些特定状况下才执行的
积木哦，这个叫做条件积木或者叫做选择积木哦。那还有一类积木长成它的右下角有一个箭头往上的，那这种箭头往上的积木呢，它就可能是要重复执行它所夹住的这些积木。好，我们等一下会看到例子。那这个可能是什么？重复10次啊，不管怎么样，就是一直在做它所夹住的这些积木哦，这叫做 forever 不断的执行哦。那也有一些积木呢，它下面没有再凸起了。它下面如果没有凸起，就代表它不能够跟上面有凹槽的积木去做拼凑，你没有法子把它拼成一块。所以有一些积木呢，是我从此不再执行所有的程式码哦，叫做 stop all。好，这一种形状我们会看到有很多形状哦，这些形状呢，基本上都有它的意义存在。大家如果看到这种动作类的积木，它上面有凹槽，下面有凸起，代表什么呢？如果大家有看那个折纸的影片，当然是你一个动作折完一步折完之后，你还可以继续折下面的一个动作可以再做下面一步。所以上下的凹槽是代表这个动作执行的先后关系。上面这一个做完之后，它就会去做衔接它下面的那一块积木。这是最基础的程式流程所谓的循序。一件事情发生的时候呢，我们要去执行某一些动作，所以事件的积木下面有凸起上面没有上面那一个圆的造型只是提醒大家这个地方会出事情，请大家看从这边要做些什么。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某一些积木呢，中间其实是有一些洞这一些洞呢，可能是两头圆圆的，两头圆圆的呢，它就预期你要放入一个数值所以比如说你要移动10步，你可以写一个10在里面。那你也可以把角色的 X 坐标或者是其他任何两边是圆形的数值的积木塞进去。条件判断呢，两头是尖的，那通常我们不会把两头是尖的放到两头是圆的洞里面去吧？Scratch 里面有做这样的限制，就是说不希望你做这件事情所以两头是尖的呢，可以放入这种两头都是尖的积木空格里面去。所以它可能在做事情是所谓的条件判断选择执行的程式码。所以像这个 if 某一个条件 then 如果碰到了绿色，那我就把自己变成红色的之类的它可以选择性的去执行某一些程式码依据现在的条件所以这个东西是条件判断。 Scratch 里面呢，积木能不能拼在一起是它的语法。很多程式语言呢，我们会需要学着书写那一种语言。你在学英文的时候，听说读写你可能都要符合文法嘛。程式语言也都是有文法的，只是呢，在 Scratch 这一边，它的文法是视觉化的，你可以用眼睛看它能不能拼起来，就会知道它到底合不合乎 Scratch 的这个语法的要求。让我们来实际看看我们可以用哪一些积木。所有的积木呢，都在画面中间这边可以选得到，有10大类。那除此之外就没有了。那我们现在来看第一类是动作。要把积木拿出来用呢，请你们按住滑鼠左键拖移，把它拖移到这个程式编辑区。各位同学，你要测试这些积木有什么样的功能呢？你可以在中间这边直接去点一下那一块积木，角色就会做出对应的动作。这种指令大概就是动作。好，所以移动10点呢，它是一个坏翻译，英文版本是指 move 10 steps 它是移动10步。好，移动10点是一个非常工程的用法，因为我们这一个舞台的大小，它是大约呢是480，宽度是480，然后高度
高度是360，那移动10点呢，就真的是移动10单位长，移动10点。我们有指定它的方向吗？我们再按一下移动10点，按了2下，它移动了2次10点。这一些动作呢，其实要取决于这个角色移动这个动作取决于这个角色面向的方向。好，如果各位同学现在可以看得到我的滑鼠，现在慢慢的移到这个角色上面来。好，角色的左上角有一个 I 字，请点一下，你们就会看到这个角色的详细资讯。它现在的名称叫做 Sprite 1。这个如果你喜欢的话呢，你可以把它改成 Scratch Cat， 这个你可以随你喜欢做命名。好 ，Scratch Cat。那如果我们仔细看一下，你会看到它有 X 坐标，有 Y 坐标。X 坐标跟 Y 坐标，目前 X 坐标是70，Y 坐标是0。它有一个面向的方向是90度，90度就是朝右。所以我们这边移动10点。它是会朝右移动10个点。好，那接下来我们会看到角色会有所谓的回转方式，绕圈圈的，这是代表它面向哪里就面向哪里。好，所以让我们把这个右转跟左转的积木拿出来。好，其实我不太喜欢说右转跟左转啦，它比较像是顺时针转跟逆时针转。总之呢，如果我们现在右转15度。我们就会看到这个 Scratch Cat 现在面向的角度是105度。在这个情况下呢，我们再按移动10点，它移动的方向就不再是我们刚刚单纯右边，而是会稍稍向下所以它的 Y 坐标值变成负的。那我们可以再按一次左转15度，它就会把方向转回来。好，那我们如果多按几下呢，各位同学就会可以看到它面对的方向。开始朝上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所谓的回转方式。回转方式其实是如何呈现 Scratch Cat 的图形的方式，它都有面向的方向。它现在面向是30度角，所以如果我们这时候移动，它就会往上面移动。移动10点，它就会往上面移动。那如果我现在把它改变它的回转方式，把它改成是第2个左右的，在这个情形下呢，它就只会面向右边或者是左边不过我们现在的方向是30度角，它还是偏右的还是在右边这一项的。如果我们再向左转到-15度，那这 Scratch Cat 就会翻过来。那这个是第2种回转方式如果回到第1种，你们就会看到它面向几乎是上方。那第3种回转方式呢，是不管 Scratch Cat 面向什么方向，它永远都是按照它这个图案原先的设定，它就是朝向右边。好，即使我们再按了几次左转，把它转到真的朝左边移动，方向是-90度。这个时候我们移动 Scratch Cat 的话呢，它是会朝向它所指定的方向去移动。但是显示上它还是面向右边，这是 Scratch Cat 就是角色基本的行为模式。好，那我们把它改回可以面向任何方向。接下来如果大家可以看得到的话呢，下面还有2个性质，一个是播放时可拖曳，一个是显示。显示的话，如果我们把它点掉的话，它就会从画面上消失所以显示非常容易理解。可是播放时可拖曳呢？平常我们在写程式的时候，它都可以拖来拖去。那播放时可拖曳就代表说，程式开始执行后，它还是可以拖曳。好，让我们回到 Coinman 这一边来。Coinman 刚刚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 Shop 点下去的时候，我们可以买水管啊，可以买这个买这个。好，可是呢，我刚刚发现它有一个小 bug 是。这个水管在播放时它是可拖曳的，这显然是哪里不太对劲，所以我们点开来看一下，播放时可拖曳，好像我误会了些什么。这个时候我们都还是在编辑模式，
我再测试一下。所以如果我们用播放模式，就是点开这一个之后变成播放模式之后呢，在这个情境下，我们就滑鼠就不会拖移到它了。好，这是播放时可拖移不可拖移。那我们如果把这个播放时可拖移打勾，即使是这个模式，我们也可以拖它。这个是关于播放时可拖移。好，我们今天会把几乎所有的功能都走过一遍给你们看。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后面这些东西能够做些什么。面朝90度跟面朝鼠标方向。各位同学有没有开始觉得空间不太够用了呢？我们现在这边拉了1、2、3、4、5、6个积木，大家是不是越来越难搞清楚我要展现什么功能了？如果大家觉得需要把东西移除，你可以拖着这些积木放到中间来，放手之后它就会不见了。所以我们现在为各位展现的是面朝一个指定的角度，如果面朝90度，它就是朝右边。内定的话会有4个方向可以选，可是这个东西其实是可以打数字进来的。那有没有可能超过360度呢？比如说什么面朝540度是可以的，它会按照那个圈数去绕。好，那接下来是面朝什么什么向，这个时候呢，好像它只有什么面朝鼠标向，这个以前我记得并不是这样翻的。总之呢，它会面朝我们这个滑鼠所在的位置。好，这个时候我们可能没有特别的感觉，就是它可能没有不断的朝着滑鼠的方向。好，让我们认真的把这个东西用一个重复无限次夹起来。好，它就会不断的在执行面朝鼠标向。好，所以我们现在滑鼠在这边移动，各位就可以看到它一直面朝着鼠标。那如果需要把刚刚执行程式停下来，就来按一下红色停止按钮。好，各位同学有没有觉得，这有一个下拉是选单，可是它只有一个东西，有没有觉得很奇怪？如果你们觉得这奇怪，这非常的正常。这个时候，只要我们在这边新增一个角色，好，比如说我们新增了一个香蕉好了，现在有一个香蕉在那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面朝香蕉。现在这个 Scratch K 它会盯着香蕉看，因为它不断的在面朝香蕉。大家可以看到我不断的在拖移这一个香蕉，而 Scratch K 一直盯着香蕉看。好，这个是面朝什么东西的方向。我们接下来呢，我们可以很快的再把其他的积木拉出来展现给各位看。好，定位到 x 等于多少 ，y 等于多少。这是我们可以随意写入的数值比如说把它定位到 x 是5 y 是88的位置，按一下就过去了。那我们也可以按这个定位到鼠标，就是滑鼠嘛，有点无聊。那随机位置，好，这个可能是一个常用的功能，选到一个随便的位置去，或者是定位到香蕉的位置。所以现在 Scratch K 就跑到香蕉的位置去了。然后呢，这边还有一个滑行1秒到特定位置。我们刚刚的定位是瞬间就移过去。如果我们需要营造一个滑动滑行的动画感，那我们可以用这个滑行1秒到一个特定的位置去。像这3个功能的介绍。接下来呢，我们有一些数值改变跟数值设为的积木，在 Scratch 里面呢，这个中文翻译呢，改变跟设为，大家有没有觉得语义上不那么清楚？首先，我们先来看设为好了。这个按钮按下去之后呢，这个动作执行之后呢，我们是把 Scratch Cat 所在的 x 坐标设定为0，这个 y 设为，我们可以把它设为，比如说设为80好了。点下去之后呢，它就把 y 坐标设为80，这个是设为。那改变呢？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按按看。其实改变就是把它的值修改成跟现在的值相差10。当然改变正的时候是把它变大，改变负的时候把它变小。所以我们现在可以把 x 改变10太少，我们改变50好了。那我这样每按一次，它就会把 x 加50。好，那改变的值当然也可以是负的，所以我可以把 y 改变-30。按一下它就改变-30，就向下移动了。这个是角色的动作。好的，那接下来呢，有一个
比较难以解释的动作，叫做碰到边缘就反弹。好，各位同学，我们现在可以来测试一下这个功能哦。来，碰到边缘就反弹，这一个指令是有作用的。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刚刚跳到随机位置的时候，当我们定位到随机位置是在这个边缘的时候，这个碰到边缘就反弹才会有作用。大家看到它的作用了吗？如果大家还不是很清楚它的作用，请各位同学点开 Scratchcat 的资料这里。好，我们先一样把 Scratchcat 移动到边缘的位置。它现在面对的方向呢，在我这边是-174度。如果我点击碰到边缘就反弹，如果没有碰到边缘，它当然什么事情都不做啊。可是如果有碰到边缘呢，它就会反弹。反弹的效果呢，我们按一下，它会沿着这个方向把它挤出来，沿着面对的方向把 Scratchcat 移动到一个 OK 的位置。这是第一种状况。那第二种状况呢是，Scratchcat 如果现在是面向外面，碰到边缘就反弹呢，它会让它转一个角度弹出来。明确的角度变化呢，这跟物理学一样，就是你行进方向碰到一个墙壁的时候，完全弹性碰撞呢，你会跟这个墙面平行的速度不会改变，跟这个墙面垂直的速度会改变一个负号。所以本来下去是174度负的，那弹上来变成-6度。这是我这边的情形。好，那如果物理学不太好的同学不用担心，这个你只要看它往哪边弹就好了。计算的事情留给 Scratch， 这是碰到边缘就反弹。那接下来呢，我们有一个设定回转方式 ，X 坐标、Y 坐标、方向。那设定回转方式呢，就是设定 Scratchcat 它回转方式的这3种。你可以设定成左右，你可以设定为不旋转，你可以设定为不设限。不设限就是第一种，面向哪里就朝哪里。左右呢，是它只会面向左边或是右边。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它面向左右的时候是用近摄的方式去做的。那不旋转呢，就是不管怎么样，它是朝向它图案一开始所面对的方向。那这个是旋转回转方式的设定。好，那接下来我们要第一次碰到不是长成动作形式的积木了。在动作最下面有3个积木，一个叫做 X 坐标，一个叫做 Y 坐标，一个叫做方向。这分别对应到 Scratchcat 的3个值。好，你会发现这个积木前面有一个格子，如果你很好奇点下去，你就会发现它的 X 坐标是-34， Y 坐标是114，方向是这因人而异，但是我现在是这样。如果你看到这一种形状的积木，你想要让它显示在画面上，你就把前面的勾勾勾起来，不要的话就把它点掉，就不显示。所以这个 X 坐标，如果它现在把它塞进这一个格子里面来，你把 X 坐标塞进来，这个两边都是圆的格子里面来，那它就成为一个新的指令。这个指令会把 Y 坐标设成 Scratchcat 的 X 坐标。现在的 X 坐标是-34，所以我们预计 Scratchcat 就会从这个位置下调到这个位置左右。好，让我们点一下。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这一些资料再去设计出新的指令来。好，这个是相关的使用事项。好，那我们现在讲完所有指令的10类中的1类了。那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先点一下其他类，好像也各自有好几种。可是你会发现，有的东西是空的，好棒！这一类我们连讲都不讲，做完了。开玩笑的，这个其实很多很复杂的东西在这里。好，那我们来看什么事件啊、控制啊、侦测啊、运算啊，更多积木，这也什么东西都没有。好，其实我们发现我们可以讲的只有8种类，所以我们刚刚讲完1种了，大概进度10%几了，其他的都是相对应其他的类型的积木。所以我们还是继续往后面讲，
外观绝大多数的功能呢都是动作，所以呢，我们来点一下说出 Hello 2秒。好，执行这个指令呢，它会花2秒钟的时间在这边显示一个对话的气泡。那如果只是说出 Hello， 那它就是把这个气泡画出来之后，就会一直说着它。不管你把它拖到哪里去都一样 ，Scratch 会很聪明的帮你配置这个 Hello 该在哪里。好，这个是说出。说出有一个小诀窍，说出这个指令按下去之后，应该会有同学想要问，我要怎么样把它关掉？好，当然这个时候你可以透过说出限制秒钟的东西，把它用另外一个动作把它掩盖起来。好，当然它有一个很直接的方法。就是说出一个字都没有的话，如果说出完全空白的，完全没有文字的一个字，那它就会把这一个对话泡泡收起来。那想着跟说出基本上是一样的，只是它显示对话泡泡的方式约定俗成的，这个就是有想没说。那这个是说出跟想着，那在做游戏的时候可能会用到，或是要求一些提示的时候会用到。显示跟隐藏呢，顾名思义就是调整 Scratch-K 显示这个栏位。好，隐藏的话 ，Scratch-K 就不见了；显示它就会再从隐藏中跳回有显示的情况。好，那接下来呢是造型换成这是可以换造型的。其实如果各位同学有看到程式的部分，这里有一个 tab， 有一个分页。旁边这边就有一个造型的分页 ，Scratch-K 开始它有2种造型，所以呢，造型切换成 Custom 2，就是造型2，再切回造型1，这个就可以切换 Scratch-K 的造型。那你可以在这边指定要哪一个造型。接下来呢，还有一个是直接换成下一个造型，它只有2个造型，所以第2个造型的下一个造型是哪一个造型呢？它就会回到第1个。所以我可以借由这2个不断的来切换 Scratch-K 的造型。所以如果我们这时候引入一个重复无限次，你就会看到它可以一直换造型。但是这实在太快了，有些不太舒服。让它0.2秒换一次造型。你们现在看一下，一开始 Scratch 提供 Scratch-K 这2种造型是为了要营造什么样的效果？这个样子可能还看不太出来，让我们搭配一下移动10点，要面朝90度移下来，然后呢，我们再搭配一个碰到边缘就反弹。各位同学，这是为了要营造一个效果，什么效果呢？为了要营造出 Scratch-K 本质上是个掰咖的效果。你们仔细看一下，它在这2个 costume 里面，在这2个造型里面。它的前脚永远是前脚，后脚永远是后脚。人类只有在掰咖的时候会这样。好，那是关于造型的部分。那接下来呢，我们还可以切换背景。目前的舞台我们只有一个背景，那我们可能可以直接挑一些，比如说海滩啊，海滩上面有香蕉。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切换背景成原来完全空白的那一个，也可以切换成有海滩的这一个，大概像这样。这是切换背景，然后有一个。效果跟效果，好，这3个是效果类的。然后呢，我们这个 Scratch 里面提供一些修改这个 Scratch-K 造型的一些功能。好，最基础的呢是颜色做修改，改变就是加多少，那设为0，设为0就是把它改成0。这边除了颜色之外呢，还有一些其他的效果。为了让各位看得出效果是什么，我们再次借用重复无限次，让我们来看一下，不断把颜色加25会怎么样？这个速度大家会不会觉得稍微快了点？不会。好，那我们再稍微改一下哦。好，让这个效果改变的比较平滑一点。各位同学，你们现在可以看到 Scratch-K 原来是什么颜色的 ？Scratch-K 原来颜色是长这样，橘色。好，那各位同学，你们可以跟我讲彩虹是什么颜色吗？彩虹如果按照我们常见的顺序，我们会讲红橙黄绿蓝紫嘛，就是红色是最优先的，接下来是橙色，就是跟橘色有点靠近的，
接下来是黄色、绿色、蓝色、紫色。如果我们这个地方呢，不断的在修改它的颜色呢，每次不断的把这颜色加一、加一、加一、加一，你会看到它改变颜色的顺序是红色，一直到紫色之后再回到红色，然后橙色、黄色、绿色、蓝色、紫色、红色。好，在 Scratch 的颜色系统里面呢，如果各位同学有记得彩虹的颜色，那它基本上就会是红色、橙色，然后黄色、绿色、蓝色、紫色，然后再这样子绕圈圈，不断的循环。这个是颜色的部分。那我们颜色处理过之后呢，让我们清楚一下效果。它可以处理的不只是颜色，还有其他的。好，那为了让大家看到效果是什么，我们再次借用重复无限次，这是一个大头狗的效果。那你们就会发现 Scratch K 某一个部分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好，其他部分越来越小。这个效果可以拿来做什么用呢？比如说呈现 Scratch K 被揍了一拳，之类的。接下来我们来测试其他的，漩涡应该是也可以呈现被揍了一拳的效果，只要不要扭曲的太多的话。这个会持续的扭曲下去。那我们再换一个效果，像素化应该是我们俗称马赛克的效果，越像素化越来越多格子这样。好，这是像素化。好，然后在我们进行马赛克之前呢，我们先问一下有没有同学有密集恐惧症的？如果你们有密集恐惧症，现在赶快把眼睛闭上，再给各位5秒钟。好，5、4、3、2、1。好，我要切到马赛克了。凡是有密集恐惧症的同学，这是很恐怖的画面，你们绝对不要睁开眼睛，绝对不要。好，直到老师把它跳到下一个效果为止。好，可以张开眼睛了。马赛克呢，基本上是指一些拼贴效果，它会把一个图案重复若干次拼起来。所以，如果你有密集恐惧症，那非常的恶心啊，千万不要张开眼睛看那个效果。所以，如果你们有需要台湾俗称马赛克的效果，请你们去选像素化。那如果你们需要是拼贴的效果，请你们去选马赛克。那我们现在来看下一个，这个是亮度。那当然，亮度就是调整它看起来亮不亮。现在看起来很亮。最后一个是幻影。这个幻影的效果，大家可以想成是透明度啦。当你们需要呈现某些角色影薄或者是中弹身亡的时候可以用。这个是关于效果。这边内建提供了一些效果。那这个改变就是效果的参数去改变，越大越重。那你可以直接指定值，设定多少。所以改变跟设为是 Scratch 里面比较难懂的中文。好的，让我们继续来往下面。接下来是尺寸改变。尺寸改变呢，设为100% 就是原来的大小，尺寸改变10就是放大10%，好，设为100%。好，尺寸改变100，如果从100% 改变成改变100，它就变成2倍大。好，尺寸设为200，就是这么大。好，尺寸设为50，好，就是这么大。这个是尺寸。好，尺寸这个应该简单明了，大家都会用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现在画面上有一个 Scratch K， 有一个香蕉。那我们知道 Scratch K 如果跟香蕉在同一个位置的时候呢，究竟谁会在前面，谁会在后面呢？取决于谁最后被拖曳。所以，如果今天香蕉最后被拖曳，可是我现在希望 Scratch K 到最上面来。好，这边有一个图层上移至顶层，我们可以把 Scratch K 移上来。好，那同样的，我也可以把这 Scratch K 往下移到香蕉下面去。那不管你要什么样的顺序，你都可以借由向下移几层跟移动到顶层来做安排。接下来我们一样的有一些资料可以用，像是什么造型编号啊、背景名称啊、跟 Scratch K 的尺寸啊，这些也是可以拿来使用的资料的积木。
到此为止，我们讲完了2种。那接下来呢，我们要来讲一下音效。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播放音效、播放音效到底跟停止播放所有音效。各位同学，这边有3个 block， 它们是同一个类型的，就是跟音效有关的。好，所以我们现在按一下播放音效。好，播放音效呢，这边可以选择你要播放什么样的音效。那 Scratch-K 内建音效就是香蕉内建的音效呢，我看一下，香蕉没有内建音效，那我们来弄个有音效的角色好了。气球应该有音效吧？我想，气球呢，自然而然就会破掉，破掉就会有音效。那通常气球没有这么温和的爆裂。播放音效跟播放音效到底有什么样的差别呢？感觉上好像都会喵啊，对不对？播放音效呢，它这个动作就像是在这里点一下播放，然后音效就开始放了。点一下播放之后呢，它就开始进行下一个动作了。它只是去按一下播放键，然后就继续进行下一个动作。好，这是播放。如果是播放音效到底的话呢，它会过去那边按一下播放键，然后开始等到 OP 放完的时候才回来做下一个动作。那一个比较极端的情况是这样，好，让我们来利用一个重复10次好了。首先呢，我们现在要进入一些让人有点崩溃的洗脑循环。这是一个重复播放音效10次，大家的预期是什么？我相信大家可能看了这个字面上的说明有一些痛苦，不会啦，它只会叫一声而已。为什么它只会叫一声呢？简单的来说呢，他去10个 YouTube 的网页，然后都是播放同一个档案，去按了10个网页，按完了一个再去按下一个，按完一个再按下一个，他同时按了10个几乎同时按了10个 play， 那10个 play 10声喵喵叫，它几乎是同时开始喵啊，所以你们只会听到好像喵了一声。好，这个是播放音效。好，那如果今天是播放音效到底呢？你们就会听到10声了。那通常我在这个时候就会崩溃了，所以我把音效关掉。好，那这个就是播放音效跟播放音效到底的差别。那如果今天呢有另外一个积木正在播放音效，那在这个同时，我可以用停播所有音效把它停下来。但是人类的手没那么快。那这个以后你们在播放一些背景音乐的时候就可以用这个功能。这个是音效。好，前面3个我们讲完了。